大家好，我是熊王，今天做一个夏天最受欢迎的水果蛋糕。蛋糕松软，奶油入口即化，加上新鲜的水果，口感轻盈，家人朋友都喜欢。蛋糕体用的是瑞士蛋卷，鸡蛋五个，蛋清蛋黄分离，蛋黄中加入白砂糖、玉米油或者味道不太重的蔬菜油也可以，牛奶，搅拌均匀，充分的完成乳化，塞入低筋面粉 Z 字形搅拌，不要过度搅拌，以免面粉起筋，这样蛋糕会回缩的，搅拌到没有干面粉的状态就可以了。蛋糕糊是细腻的状态，可以顺畅的滴落。烤箱提前预热320华氏度，也就是160摄氏度。蛋白中加入一点柠檬汁或者白醋，可以让蛋白霜更加稳定。打蛋器开高速打发几秒，出现大泡泡之后，加入1/3的糖，蛋白变成白色细腻的泡泡。加入剩下的1/2的糖，中高速打发，蛋白开始出现纹路，加入剩下的糖，全程低速打发，打发到湿性大弯钩的状态。蛋白不能打太硬，因为卷的时候会开裂。取1/3蛋白霜，加入蛋黄糊中，翻拌均匀，然后倒入剩下的蛋白霜中，接着翻拌均匀，用打蛋器比用硅胶铲的效果更快一些。把油布的四个角剪开，这样直角边会更漂亮一点。把蛋糕糊从高一点的地方倒入烤盘中，倒入的过程有助于大气泡的消失，拉平平面，震几下去除气泡，放入已经提前预热好的烤箱，320华氏度，也就是160摄氏度，烤30分钟。每家的烤箱脾气不同，按照自家烤箱的脾气适当的调整一下温度。蛋奶油中加入糖粉，高速打发，糖的用量是蛋奶油的 5% 到 10% 左右，大家可以按照自己的要求调整用量。奶油中的泡泡渐渐变小，转中速打发，奶油开始变得硬挺，纹路清晰，呈支钩状就可以了。这种是9分发，可以用来裱花、抹面、做蛋糕夹层都可以。烤完之后取出烤盘，用力震出热气，用手提油布的边缘脱离烤盘，放在晾网上，掀开四个边，散出热气，拿一张油纸盖在上面，10分钟之后翻一个面。蛋糕还有一点余温，和手温差不多，撕去表面的油布。用油布的好处就是底部会更加的平整，切成均等的3份。切开一块之后，用这个标准切下一块，讲究点的呢，把四个边都切一下，如果不在意的就这么着吧。裱花嘴可以用98号的，也可以用这个8尺的裱花嘴，都可以。把蛋奶油装入裱花袋中，挤出里面的空气，拿出第一块蛋糕，把奶油挤在表面，挤满之后加上第二层蛋糕，也可以加一层自己喜欢的水果、芒果、草莓都可以。第二层也是同样方法，挤满奶油，挤满之后加上第三块蛋糕，这个时候可以随意的挤出自己的图案，这个要求不是太高，因为一会儿要加水果装饰一下。力度速度均匀，裱花嘴距离裱花处约1厘米。选几颗巧克力，准备水果，把蓝莓、草莓、
橙子洗干净，切成片状，随意摆放一下就可以了。放入冰箱，冷藏一下再吃，口感会更好。巧克力是我的最爱，大家可以随意组合，也可以加上几块自己喜欢的小 cookie， 都可以。切一块尝一下，蛋糕松软，奶油入口即化，加上新鲜的水果，口感轻盈，家人非常喜欢。我是熊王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